全是带籽的拼盘。今天简简单单吃点吧。哇，这个龙虾还有黄，这龙虾可肥了。哎呀，你看。红油捞汁儿，炒到五香的不是烈呢，蛮黄的。整个虾线都出来了，绝了！笑脸了。
这里面够抽心。这边都蛮肉的。红焖虾专场，看看花花。这个是不了光，这个大脑子。全是爆膏的，带点微动，这个完成。白胖白胖，下里不是。这个脑子更大，简直太爽了。这块都是黄。啊，谢谢。
拼盘儿，这比脸大啊，这个老大了。下一个，单独整了一碗小料汁儿，粉丝先吃，不吃我吃。巨肥，一吃就饱。奶香这个脑子。辣椒嘴生烟，好久没吃这么大海参后了，好好腌制一下。这里面肉，头子的。头子，今天红焖虾脑子特别香，也特别大。
牛老子儿。红龙虾我的最爱。我试下，蛮高。下高，还有带红色的字。简单吃点吧，小青龙炒粉，里面还带黄。下次。爱心香了。
9宫格，先来块鹅肝。拼盘虾味拼盘。
啊，下一位红魔虾、海鳌虾、虎虾、酵母蟹，捞这拼盘啊，超大只。白花，黄有点微腥，背肉是甜的。超香，这一会儿是。我想，虎虾，9宫格，好久没吃9宫格了。玫瑰龙，这玩意香浓。这大脑上太肥了。
毛绒老汁儿，看这大脑袋，这是虾黄级别的。红麻虾年前就这些货了，大概2、3天就没有了啊。想要的抓紧囤吧。这花。虾线，红麻虾活动千万不要错过。看一下虾头虾尾啊。上面是虾味，这是虾味。
馍头这老大了。这个大脑袋，冰淇淋感觉。下切，完整下切。红魔虾、泰虾，这个脑丝好。
往下海鸥虾自由啊，这个海鸥虾味好乎不多。多少只？太香，这夹馅儿超好吃。